让开！臭扫地的，扫了这么多年的地，连武功都不会，简直是少林寺的累赘。佛说众生平等，扫地也是一种修行。成佛做梦呢！我看你这辈子就是扫地的命。跟这废物浪费什么口舌？走，听说朝阳公主要来礼佛，再过7天她就去和亲了。咱们去看看这倒霉公主长什么样。和亲啊，真是可怜。不过公主嘛，生来就是干这个的，宿命罢了。和亲就是我的宿命，别为我报仇。七巧，七巧，大师，求求你救救七巧！施主，这位姑娘功德圆满，已入轮回，你还是放下吧。为什么？难道是为了这该死的宿命？众生皆在苦海中沉浮，或为贪嗔痴所困，或被刀兵劫所伤，唯有成佛才可拥有改变一切的能力。施主，你与我佛有缘，老衲的舍利子可帮你延寿500年，助你成佛。这500年间，你需日夜诵读佛经，不破杀戒，不懈真力。待500年期满，精生汇聚之时，你便成了佛，便能普度众生，改写宿命。弟子了尘，愿以500年枯坐，换众生1念安宁。可不是嘛，公主的命就是这样，用来换取边境安宁，也算是物尽其用。我成佛，就是为了改变这所谓的宿命。就凭你一个只会扫地的废物，还想改变公主的宿命？我看你是扫地扫傻了吧！今天就让我好好教训教训你，让你认清自己的斤两。距离500年期满还剩30日，不可功亏一篑。谁？欺负一个扫地的小和尚算什么本事？有能耐去战场上跟袁廷兵打呀！你是什么人？敢管我的闲事？慧能师兄，她就是朝阳公主。啊，原来是朝阳公主当面。小僧见过公主。小和尚，你别怕，有我在呢。
羞羞，七羞，真的是你吗？谁？是我。秀姑娘深夜来此藏经阁，是有何事啊？少林寺好生无聊，我来藏经阁找找看有没有什么好玩的故事画本。藏经阁只有经文和武学秘籍，没有故事画本。谁说没有？喏，这不是。你还给我，这个不能看。该不会是你这个小和尚六根不净，私藏了什么春宫图吧？让本姑娘好好批判批判。南朝11年，元廷兵临城下，安阳公主被逼和亲。跟我走，元廷是虎狼窝，去了就死定了。我走了，百姓怎么办？忘了我。我已经答应和亲，为何还不退兵？哪有什么和亲，不过是你们南朝割地赔款的遮羞布罢了。什么狗屁公主，不过是个被遗弃的玩物罢了。等我帐下兄弟玩够了，就割掉你的头颅做酒器。我乃南朝长公主，宁死也不受辱。秦霄，我带你走。秦霄，南朝11年，500年前，小和尚，画本里说的这是真的吗？父皇说我会嫁个好人家，有吃不尽的牛羊肉，一生享受荣华富贵。大臣们说元廷少主会疼我，可这上面写的却……你告诉我，画本是假的，对不对？出家人不打诳语。我就知道，我和那个安阳公主是不是很像？秀姑娘为何如此问？和亲，难道真的是我们这些公主的宿命？公主不见了，和亲在即。元廷要是怪罪下来，少林将万劫不复。搜，给我仔细搜！大晚上的，怎么这么吵？阿弥陀佛，贫僧见过公主，不知公主深夜来藏经阁，所谓何事？还以为藏经阁有什么好玩的故事画本，全是经文，无聊。了尘师祖可曾看到朝阳公主？她是朝阳公主，不是500年前的安阳公主。500年清修不易，希望了尘师祖不要做不相干的事，以免伤了朝廷跟少林寺之间的和气。你若动了妄念，不仅金身毁于一旦，少林上下都将被你拖入血海。3日后公主离寺，莫要再生事端。
陛下，少林寺传来消息了，公主找到了，说是深夜去了藏经阁。藏经阁？去那儿做什么？陛下，依老臣看，不如即刻接回宫中，日夜看守，免得节外生枝。毕竟和亲大典只剩3日了。他母亲还在后宫哭呢，你让朕怎么去跟她说？陛下，你就眼睁睁看着秀秀去送死吗？历代和亲公主，哪一个活过3年的？元廷那些畜生！你要朕怎么办？元廷30万铁骑压在边境，只要秀秀踏出城门，他们就后退50里，否则整个汴京城就要血流成河。陛下息怒。皇后娘娘，陛下也是为了江山社稷，公主此去也是为国尽忠，青史留名。留名？是留个惨死异域的名吗？李忠贤，你安的是什么心？都退下！臣告退。传朕旨意，调300禁军守住少林寺山门，一只苍蝇也不准飞出去。是。少林寺有古怪，率10个死士潜入，带回公主，绝不可坏了少主的好事。是。这柳树长势真好。500年前，天雷劈断它时，只剩一截焦黑的树桩和一只嫩芽。啊，你怎么对500年前的事儿了如指掌？难道你……夫曰不可说。真羡慕他，想飞就飞，想叫就叫，我连大声哭都得看别人脸色。心若自由，何惧樊笼啊？小和尚，你说人有下辈子吗？如果有的话，我要做一只麻雀，天天在你耳边唱。公主，我叫武秀秀，才不是什么公主，会爬树掏鸟窝，会偷喝御酒，才不是人人摆布的贡品。小和尚，你抄再多经，心不静，成不了佛。师父说过，守戒500年，便会金身自现。还有3日。成佛为了啥？普度众生，还是救那个小丫头？小和尚，给我讲故事吧。我长这么大都没有出过宫。那我给你讲一个从来没人听过的故事，
故事的主人公叫做至尊宝。什么？10几个死士全都没了，连个扫地的废物都解决不了。藏匿阁四周有股怪力，靠近就头晕，怕是有高僧护着。传我命令下去，去少林寺接公主回宫。若不放人，我看这个少林寺就没有必要再留了。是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小和尚，空不异色。我又来听你讲故事了。那今日我给你讲一讲佛经里三皈依的故事。不听，都听腻了。你那是3皈依，我这儿却有4皈依。你要不要听？何谓4皈依啊？手伸过来，跟我念：皈依佛，皈依佛，皈依法，皈依法，皈依僧，皈依僧，皈依秀姑娘，皈依说啊，皈依秀姑娘。500年间，不破杀戒，不懈真力，不动嗔念，500年期满，成就金身佛陀，普度众生。小和尚，过2天我就离开这里了，你可不要忘了我呀。你要去哪儿？和亲大典在即，父皇派人催我了。小和尚，你有话要说吗？秀姑娘，你是一个好姑娘，你会永远幸福的。大柳树，我不想去和亲，我想留在这儿，可他连头都不抬。是你在安慰我吗？可他宁愿扫地，也不肯看我一眼。公主，这是我了尘师弟特意求来的，穿上它既是顺应天意，又能保万民周全。顺应天意。好啊，那我就穿给他看。
你真的不在乎吗？公主，时辰到了，我们快走吧。公主心里念着那小和尚，他要是心里有你，早在山门外就拦你了。说白了就是个废物，整日扫地喂麻雀。他能和袁廷铁骑拼吗？他才不是废物，那是什么？该是英雄。你听听，袁廷的探子就在附近，他能飞来救你？穷穷白兔，东走西顾，衣不如新，人不如故。人不如故。公主，你就不该喜欢他，一点担当都没有，整日在藏经阁枯坐，连庙门都不出。他当他的苦行僧，早把你忘了。南朝的狗，见了本少主还敢抬头！大人饶命！大人饶命！还是送公主去吧，袁人太狠了，几个女人换平安迟了，尊严能当饭吃啊！是啊。秀秀，父王，父皇，女儿明白，只要百姓安稳，就值了。对，不像有些人占着佛门清净宝地，却只见百姓受苦受难，只能敲木鱼。这种蛀虫留着也是浪费米粮。慎言。哼。对不起了，小和尚，以后不能听你讲故事了。你有你的修为和禅意，我有我的命运，我的平凡幸福。相聚过后各有归途，皈依终究是一场虚幻。秀姑娘，我不怪你，是我自己要喜欢你的。下辈子你别当佛了，我也不当公主了。了尘师祖，金身已成大半，封尘之后潜心修行，今日一过，立地成佛呀！成佛？能救他吗？了尘师祖，你当以大局为重，她不过是一介女子而已，如何能与佛祖相提并论？看好藏经阁，任何人不得进出。是。小和尚，他走了也好，安心成佛比什么都强。你现在谁都护不住，也谁都救不了。那紫霞仙子呢？你提她干什么？带上金箍，护不住她；放下金箍，护不了众生。那这佛成了又有何意义？你疯了！500年清修要毁在一个女人的手里。小和尚，你要明白，在这世上没有鱼和熊掌兼得的道理。小和尚，你喜欢看月亮吗？秀姑娘，何出此言？不然，为何时常念叨月映万川？经文所载，小僧诵读罢了。那你现在抬头看看天上月，再低头看看我。
你眼神别躲呀，你怕了，对吗？月映川，川映月，秀姑娘，水中月，求不得。小和尚，我今天做了很多善事哦。小和尚，等我以后跳舞给你看。小和尚，小和尚，我要嫁人了，怎么办？阿弥陀佛，世间安得双全法，不负如来，不负情。朝阳公主何在？还不速速出来接驾！朝阳公主果然水灵得很呢，比前面17个耐看得多。秀秀，我的女儿啊！少主放心，和亲大典已备妥，从此南朝归顺元廷，抚养天威。很好，现在就拜堂。成了，就差一步了。了尘，忘了我。了尘，金神要成了，凝神。忘了。成了佛，我就能让他活过来吗？阿弥陀佛，老佛慈悲。就拿你的头骨做本少主的新酒盅。疯了，500年啊！对不起，师父，徒儿让您失望了。罢了，陪你疯一次。朝阳公主，本少主给你脸了，乖乖拜堂，还能保住你皇室一命。拓跋英，你休想！我死也不会嫁给你这屠夫！少主，
吉时已到，该拜堂了。废什么话，快点喊！一拜天地。你。怎么回事？天有异象，这是上天的警示啊！拓跋英，你不能逼他！拓跋英逆天而行，一遭天谴呐！对呀，太过分了！少主，这不对劲儿啊！这天地变色，恐非吉兆。先停了吧。等查明异象，我们再说，好不好？哼，滚开！你这老狗！你敢插嘴？继续喊！老子偏要逆天行事！是，属下多嘴。二拜高堂。小小。好！小小，我的女儿啊！皇上，你快想想办法，快救救她呀！大人快看！人何物啊？不敢了，少主，这也太邪门了，不敢再拜堂了。废物！本少主自己喊。夫妻对拜。谁敢碰他？哪儿来的小秃驴，找死不成？少主，这个废物我知道，在少林寺他连个武僧都不如，只配扫扫地、喂喂鸟，胆敢在大殿上撒野！老臣，别跟他们吵闹，他们人多。看见没？我这3个手下，黑熊能开碑裂石，瘦猴能避剑穿杨，刀疤脸一刀能劈断黄牛。你若能打赢他们其中一个，我就放你和公主离开大殿。当然，前提是你还能站着。少主，太抬举他了！老朽我一拳就能把这个秃驴的骨头拆成8段。不必一个个来，让他们3个一起来。这么狂妄啊，这个人！小和尚不要命了！这废物是被吓傻了吧？3个一起上，怕是连3招都撑不住啊！疯了！少林寺怎么会养出这种不知天高地厚的疯子？好，既然你想死得热闹点儿，我就成全你。黑熊、瘦猴、刀疤脸，给我好好的陪他玩玩，别太快打死了。是。废物和尚，去死吧！
小子，你有点邪门手段，但在我刀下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耍诈！你明明就是个扫地的废物！现在可以放他了吗？少主啊，这妖僧定是用了什么下三滥的妖术？少林寺乃佛门清净之地，怎么会养出这等妖人？小和尚，我就知道你会来。妖僧，休想得逞！这个废物和尚要连累咱们了。你再怎么能打，难道能敌得过20个长矛？我看你今天怎么护他！扫帚和尚看着弱不禁风，怎么敢跟援军作对？怕是活不成了。他就是一个扫地的，逞什么英雄？连累公主啊！你还想试试吗？你也只会搞这些小动作，有种别躲，吃我一刀！不可能！我的刀可是万年玄铁打造的。跟我走。拦住他们！快拦住他们！放跑了公主，援军必定会踏平边境城的。这废物和尚担得起责任吗？妖僧，敢烧我家少主！叔叔，这个废物用妖术伤了我这么多人，快杀了他！我元廷勇士不屑用阴谋诡计。今天你若能接我3剑，我便让你离开这大殿。请。第1剑。第2剑。你到底是谁？一个扫地僧。柳晨，你不能走。柳晨，你可知罪？我有何罪？你入魔行凶，亵渎佛门，我少林100年清誉，岂能容你玷污？今日若不束手就擒，休怪老衲不念同门之情。500年前，我见百姓被屠如猪狗，又见皇朝公主血染嫁衣。佛在哪儿？这500年来，多少百姓流离失所，又有多少皇朝公主重蹈覆辙？
这个时候，佛又在哪儿？500年的修行啊，修的就是这见死不救的佛。你强词夺理！出家人当断7情6欲，你却为了一介女子毁了金身，与魔合一。魔？若护他是魔，那这佛谁害当谁当？你体内的魔气会毁了你的。唉，廖晨，你可知你此刻已是强弩之末，佛性与魔性在你体内相冲，经脉早已如被倚住的堤坝。方才动手时，你掌心血痕已现，若再拖下去，不出3日，便会爆体而亡。但你500年佛性未散，入魔不深，尚有挽救之机。随老衲回少林，举全寺之力为你镇压魔气，待你金身重聚成佛，届时元廷、和亲、百姓苦难，何愁解决不了？陛下，老衲愿以项上人头担保，若了尘成佛，南朝再无和亲之忧。对，是，一切听高僧的安排。小和尚，不管是魔是佛，我都陪着你。回少林也好，咱们一起面对。好。啊！陛下，方才那是缓兵之计呀。了尘一个扫地僧，纵有几分邪术，他能抵挡得住元廷100万铁骑？他现在经络受损，命不久矣。他一死，元廷进犯，可如何是好啊？救他！陛下，江山社稷为重啊！难道汴京城100万百姓的性命，却抵不过一个公主的私情？那妖僧现在如此的猖狂，只不过是回光返照。到时候元军压境，他能保得住谁呀？陛下，此事就交于你去办，封锁消息，任何人不得透露半个字。老臣遵旨，定不辜负陛下所托。大师，那妖僧虽暂回少林，可他对公主的心思却昭然若揭。和亲之事，怕是夜长梦多吧？李大人多虑了，了尘正在禅房闭关，老衲已命弟子布下锁心阵，日日以佛法净化其魔性，待其魔性除尽，金身圆满之日，自会勘破情爱虚妄。届时别说插手和亲，这世间红尘乱世也再难入他之眼。可他毕竟修炼了500多年，万一他……佛法无边，成佛之后众生平等，在他眼中，公主与寻常女子何异？不过是红粉骷髅罢了。和亲之事本是天命，岂可因一人执念更改？还是大师深谋远虑。如此说来，老臣便静候佳音了。小九，给你。等此件事了，我带你去泰山，当日出世云海翻涌，就像万马奔腾一样，你指定喜欢。真的？那还能去雪原吗？
我听说奇光是天上的彩带，能照亮整个黑夜。当然可以，只要你喜欢。我带你去看江南的杏花雨，去看塞北的孤烟直，看看这世间繁华和万里山河有多么壮观。好啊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像做梦一样。啊，公主，袁廷的100万铁骑已在边境集结，拓跋少主放话，若和亲有变，3日内他便踏平汴京。你觉得一个了尘挡得住吗？你想干什么？陛下和皇后还在宫中，老臣听闻，了尘被魔气反噬，经脉日渐枯竭。我不信。不信，你可以去少林寺找方丈证明。如果你执意抗旨，触怒袁廷，那么陛下、皇后性命都难保。还有你那个小和尚，怕是也活不过这个月。你威胁我？老臣只是实话实说。公主聪慧，方知孰重孰轻。答应和亲，保陛下和皇后娘娘，还有你心心念念的小和尚，否则，便是玉石俱焚。方丈大师，我想请教你一个问题。公主，你该明白，了尘成佛之日，便是他勘破红尘之时。500年佛性压过魔念，情爱嗔痴都会化作幻影。他会忘了你，忘了安阳公主，忘了这世间所有的羁绊。那说他不成佛呢？袁廷100万铁骑已在边境磨爪，他经脉受魔气所噬，本就命悬一线。他不成佛，他那残破之躯如何抵御援军铁蹄？到那时，王朝倾覆，他只会死得更早，连轮回的机会都没有。所以，无论怎样，我都留不住他。阿弥陀佛，他的命，你的命，陛下的命，都系在和亲2字之上。你若是想让他活着，哪怕是忘了你的活着，该做什么，不用老衲多说。小和尚，要是有一天我不在了，你会不会忘了我？当然不会。小和尚，你还记得4皈依吗？皈依佛，皈依佛，皈依法，皈依法，皈依僧，皈依僧，皈依秀姑娘。我想父皇了，回宫里待一阵子，等你洗去魔性，成了佛，就来找我，好不好？这簪子你带着，等我成佛。好。
一定要来找我。一定。凝神，守住本心。这是我母妃留给我的，带着它，就像我在陪着你一样。我起身，加力！要撑不住了，这老东西是想把它榨干呢。我不能忘，我不能忘。秀秀，再看看娘，让娘好好看看你。娘，女儿不孝，往后不能好好孝顺您了。这红嫁衣穿上去，就再也回不了头了呀！园庭那些豺狼怎么会善待你？你跟娘说，是不是有人逼你？是不是李忠贤那个老东西？娘，没人逼我，为了王朝安稳，为了百姓不受战乱之苦，女儿心甘情愿。父皇，女儿走了。多保重。秀秀，秀秀，你告诉娘，是不是那个小和尚？他是不是出事儿了？你明明能跟他走的。娘，他会没事的。女儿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小和尚，等我，等园庭撤兵，等南朝安稳，我就去找你。哪怕你成了佛忘了我，我也想再看看你扫地的样子。秀秀，你为什么要放他走？那个小
和尚明明能护住他，他连拓跋英都能打败，为什么你还要把女儿往火坑里推？小和尚，他只是个扫地僧啊！可是他能打败元庭高手，他有通天的本事。通天的本事，他能挡得住元庭的100万铁骑吗？他经脉受魔气所致，命不久矣。我把女儿交给他，是要让他跟着一块死吗？那秀秀她是公主，这是她的命，也是朕的命。小和尚，你说过山河壮阔，可我现在看到的只有无尽的尘土和看不到头的路。静心，勿为外物所扰。不对，不对！他先往加重了。小小的是不是？住口！此刻正是关键时刻，休要再想凡尘之事。今日之后，了尘魔气已消，精神圆满。我少林终于出了一位真佛，此乃千年功德，善哉善哉！全赖方丈主持有方，我等方能助了尘师祖勘破魔障。届时佛光普照，元庭小儿自会敬畏，南朝百姓也得享安宁，实乃苍生之福啊！方丈，敢问风动还是幡动？自然是风动，无风不起浪，幡随风动，此乃常理。不然，若幡有定性，纵有风来，亦能岿然不动，所以是幡动。风无形，幡无实，二者皆为无情之物，何谈本性动与不动？了尘，你这是何意？既非风动，也非幡动，是心动。你竟然没有被佛法同化，快拦住他！500年清修，修的不是断情，是护他的本事。公主，过了这片海就是元庭地界了。那小和尚他要是真成佛，恐怕一切都来不及了。小和尚，我等不到你了。下辈子，若有下辈子，换我去找你吧。你别当和尚了。我也不当公主了。你说过要带我看泰山日出，雪原奇光，可这万里河山，我终究只能隔着花轿帘看一眼。若有来生，我想再听你说一句：心若自由，何惧樊笼？南朝公主到了这儿，可就由不得你了。上次在皇宫让那妖僧坏了好事，这次本少主倒要看看，谁还能救你！放开我！放你！哼！到了元庭，你就是本少主的玩物！今天让我的兄弟们好好招待你，也算给南朝送份大礼。
叔叔，你看那是什么？这不可能！他怎么会在这里？秀姑娘，小僧来皈依你了。妖僧，你敢坏我元庭大事，我定要踏平南朝，将你挫骨扬灰！你怎么来了？秀姑娘，小僧来皈依你了。你放心，以后有我守护，没有人敢伤害你。入魔的废物也配谈守护？我元庭100万铁骑就在身后，你这点魔功够塞牙缝吗？哼！敢结本少主的婚，这是你一人的意思，还是整个南朝的意思？妖僧，你可知你在做什么？你所谓的守护，就是把陛下、公主乃至整个南朝都拖进元庭的怒火里，拖进万丈深渊吗？至少他敢站出来，这份气魄我们都没有。气魄不过是入魔后功力暴涨的蠢货罢了。你以为就这点能耐就能翻天？你以为我没有准备吗？请国师出手！请国师出手！请国师出手！参见国师。元庭国师，传说中活了几百年的老怪物，修为深不可测，可以呼风唤雨，只手遮天。入魔者天地共诛，此阵名为化魔，专使魔性。今天本国师就给你留一个全尸，赶紧跪下谢恩吧。听说元庭国师10年前一人灭了北境3族，修为通天，这小和尚他能行吗？你若死在这里，我随后就来。你说过万水千山要一起看，少了谁都不算圆满。嘿嘿嘿，听听，这就是你守护的结果。你要拉着整个南朝陪葬吗？小和尚，你的守护就是拖他进地狱吗？自身难保，还想结婚？等元庭100万大军压境，就算你救了他，你还能带他逃到天庭不成？我今天就让你明白，500年了，你们中原人为什么靠和亲苟活？因为你们骨子里没有敢战的血。哼，冥顽不灵，和亲是天命，是维持安稳的规矩，岂能容你一人所破？佛不会容许你活闹，少林也不会容忍你毁了100年基业。天命。天要亡我便逆天；佛要亡我便杀佛。哼，不知天高地厚的秃驴，你拿什么对抗我100万大军？你的南朝和佛门都不支持你，你孤身一人，拿什么对抗？谁说没人支持他？南朝武林盟携热血儿郎，女真部族承了尘大师恩惠，携5万部族。大理国承了尘大师恩惠，率10万大理将士。西域十国承了尘大师恩惠，率20万西域骑兵助了尘大师结婚。
我族3年前遭雪灾，是了尘大师暗中送粮，救我全族性命。今日特来报恩，祝大师结婚。我等受了尘大师恩惠，愿随大师共抗元庭，护公主周全。西域盟主、女真族长，还有西域诸国都来了，这么多人都受过小和尚的恩惠。你真要这么做，那些人都分布在万里之外，就算收到信，也未必会来。300年前，我见元庭屠城，曾偷偷放走3个西域人，没想到那人后来成为西域十国的雄主。200年前大雪封山，女真族部落陷入绝境，我曾给过他们食仓粮草。帮我送出去吧。这都是陈芝麻烂谷子的事儿了，鬼知道他们的后人认不认？你就不怕白忙活？一切随缘。小和尚，原来这就是你的底牌。原来所有人都认为你只是一个扫地僧，原来你扫的不只是落叶，渡的不只是自己，是朕小瞧你了。国师大人，接下来怎么办？些许杂兵，你就慌了神？我元庭铁骑踏遍万里，岂会惧尔等土鸡瓦狗？此刻退去，尚可留尔等一具全尸。妖道狂妄！我等虽非元庭对手，却也知恩义二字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反抗元庭的下场！一拳蝼蚁也敢撼树！小和尚，怎么办？放心，有我在。陛下，不能再等了。就算妖僧蛊惑了这些人来帮忙，也不是对手。不如趁现在杀了妖僧，献给元庭。和亲之法，岂能说破就破呀？陛下。是啊，陛下。为了朝廷和百姓，只能让他们牺牲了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牺牲一个妖僧，换百姓安宁，值得。够了！一群只知道跪舔原贼的孬种！你们看看，一个扫地僧都敢用命护着公主，而你们这群穿官服的，除了会劝人下跪，还会什么？有些东西得拿命来守护，比如骨气，比如尊严。大将军说得对，小和尚敢面对100万大军，吾等身为武将，难道不敢奔赴前线？啊！兄弟们，左右都是个死，老子死也要死在战场上，总好过当元庭的走狗。那群孬种给外族跪得太久了，站不起来了。大不了我等全部战死。18万中军，愿为南朝死战。你们全都疯了！陛下，快阻止大将军！传朕旨意，守护公主，南朝不和亲。杀！该死！你们这些南朝人都疯了吗？陛下，您知道自己现在在做什么吗？私会和亲，元庭大军不会放过我们的。那就打！守护秀秀的不只有小和尚，还有朕。陛下，够了！你再敢多嘴，朕先斩了你！疯了，疯了！你们都疯了！快跑，快跑！蚍蜉撼树，自寻死路。到小和尚头上，问过你村爷爷了吗？这是吃俺老村一半！我来了！老妖怪还不受死！齐天大圣，还有魔童啊！这个小和尚，他到底藏了多少底牌？
这怎么可能？你居然唤醒了神话传说中的人物！不是唤醒，而是他们信这个宿命，破得掉。500年的修行，一朝入魔，你不觉得可惜吗？你怎么知道我修行500年？500年前你护不住安阳公主，今日也照样护不住她。你怎么会有这串念珠？小和尚，你那么爱干净，从前扫落叶都要摆成佛像，现在却弄得满身血污。为了你，值得。我知道，你都是为了我。紫霞嫁给牛魔王时说，我的意中人是个盖世英雄，有一天他会脚踏七彩祥云来娶我。那他等到英雄了吗？会的。你已经是我的盖世英雄了，一直都是。哼，不自量力！不准伤他！秀秀！不自量力！不准伤他！你不要管我，赶紧走啊！你说过，心若自由，何惧烦冷？可若我走，你的心就成了牢。秀秀！秀秀，秀秀，秀秀，秀秀！那破阵法怎么回事啊？是锁神阵，专门克着我等。若不是我只剩下1/1000的修为，那怎么办？眼睁睁看着他们送死吗？破阵需要时间，可他们怕是等不及了。既然你想死，那我就成全你！不要！还好及时赶到了。流神残魂，流神余威，竟能伤我！老妖怪，哪里跑？哪里跑？故事。糟了，
他刚才强行催动魔气对抗佛光，经脉已经断得七七八八，魔气正在啃食他的神魂，撑不过3日了。那怎么办？我们帮他逼出来。不行，他500年的佛性和魔力纠缠在一起，强行剥离只会当场爆体而亡。不会的，一定会有办法。秀秀，别管我。你说过，山河壮阔，要一起看。你若不在，这万里河山，我看给谁？南朝公主武秀秀，以魂魄为锁，以血脉为引，愿封了尘体内魔气100年，此事不破，魂飞魄散，永不超生。做了什么？这样，你就能活下去了。我不要这样，我去求佛，我去入魔，我只要你活着。秀秀，谁能救我的女儿？谁封她为王，给她千亩良田，要什么给什么。啊，阿弥陀佛，公主以魂魄封魔。不出3日，必定神魂消散。玄景大师，你可有什么办法？此乃我少林镇寺之宝锁魂玉，可温养魂魄，延缓消散。贫僧此举只为慈悲为怀，不为荣华富贵。上求平路，下黄泉，我也不会让你受一点伤害。小和尚，别为我不值。500年清修，不及你一句皈依。若是没有你，成佛还是入魔，这一切还有什么意义？小和尚，你现在连寻常的武僧都打不过，那老秃驴那么好仙，我感觉有诈。他之前还说你入魔毁少林，现在倒主动帮你找解制的法子，准没好事。总得试一试，只要有一丝希望。了尘师祖，老衲曾查阅过藏经阁的秘典，有解除血势的上古秘法，不过需要在藏经阁地脉处施展，需要清静。小和尚别。没事的，等解了身，我们就去泰山看日出。到了。大师，这里不是藏经阁。哼。玄清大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玄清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干什么？老衲从来没有想过解什么血誓。你入魔以毁少林声誉，你若不死，元廷迁怒，我少林1000年基业岂非毁于一旦？
你早就和李忠贤一伙了。识时务者为俊杰，元廷势大，岂是你一人之力可以抗衡？你和这公主本就是献给元廷的祭品。哼！老臣，元清，你要是敢伤害他，我就算魂飞魄散，我也绝对不会放过你。在这地脉里，符咒每日侵蚀你的肉身，不出半月，你就会沦为一个废人。先照顾好你自己吧。元清！大师果然神机妙算，有了这锁魂玉，献给国师大人，咱们的荣华富贵就有着落了。国师修炼正缺一道公主的魂魄，献给他，不光能让他精进，也能让他念咱们一份情分。还是大师考虑的周全。那妖僧现在被关在地牢，插翅难飞。公主魂魄被锁，了尘投鼠忌器。元廷那边，咱们都有了投名状，真是万全之策。哼，尽快给国师送过去，记住，不能走漏半点风声，尤其不能让那狗皇帝和那些外族首领知道，他们还以为咱们在帮那妖僧救公主呢。放心，老臣这就安排人连夜送去。国师大人高兴了，咱们就都可以高枕无忧了。哼，500年修行，终究是一个被情爱迷了心窍的蠢货，牺牲他与那公主，换少林安稳，值了。拿走。了尘师错，弟子错了。我听见方丈和李忠贤的话，他们要让你死，要把公主的魂魄送给元廷国师。他们把锁魂玉送去哪儿了？已经送出南朝了。但你不能死，你死了，谁去救公主？我灵力尽失，被困在这个水牢里，连站起来都难。这是少林密道图，是我偷来的。我能帮你打开牢门，你从密道走，出了山往西域方向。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，慧能？帮我越狱是叛出少林，会被追杀一辈子的。以前我总觉得成佛要守戒律，要护少林基业，可现在我才发现，连人都救不了，守着那些规矩有什么用？你护着公主的时候，眼里有光，这样的人不该死在阴沟里。快走，待会儿方丈来了就来不及了。多谢。别谢我，我只是不想再做那个只会欺负人的废物武僧了。要是你能救出公主的话，记得告诉她，少林寺不全是坏人。还好小爷我早就发现那帮老秃驴不对劲，这莲心蕊里有我事先截取的一缕残魂，能吊住他最后一口气。
小和尚。秀秀，你去园亭找他，我去缠住远景那帮秃驴，给你们争取时间。好。废物，一群废物，连一个灵力尽失的废人都看不住。少林18铜人阵是摆设吗？方丈息怒，弟子们已经发现了了尘踪迹，他现在正往边境逃窜。传我法旨，18铜人全员出动，追上他。弟子遵命。留活口吗？哼，他现在魔气被封，灵力散尽，与凡人无异。抓住他，不仅能向元庭国师赔罪，还能震慑那些叛死的孽障，让天下人看看叛我少林者是什么下场。弟子遵命。得罪了方丈还想走，没那么容易。锁魂玉还在国师手里，秀秀的魂魄我必须去救。以多欺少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多谢大圣。小和尚，听着，我找到破除血势的法子了，你必须尽快把锁魂玉抢回来。这棍子借你护身，他认主，能随你心意变化。你先走，这里我顶着。可你的法力，老子当年大闹天宫的时候，这几个小崽子还在奈何桥唱孟婆汤的闲凳儿呢。保重。又是你这小和尚，胆子不小，敢闯我元庭营大帐，把锁魂玉给我。就凭你灵力尽失，连个武僧都打不过，还敢来跟本少主讨东西？少主，这秃驴虽然灵力尽失，但他却能单枪匹马闯进我们大帐，怕是还有其他搏命的手段。这小和尚500年修行，就算失了灵力，万一他再次入魔怎么办？想要锁魂玉，可以，但本少主从不做亏本买卖。你要怎样？咱们比3场，你赢了，锁魂玉给你，本少主亲自送你出元庭大营；你输了，就跪在这儿，给我元军当靶子练剑，如何？你想比什么？第1场比胆气。这头熊我饿了3天，你若敢打开牢门，站他面前一炷香，算你赢。这和尚怕是要吓尿了。寻常壮汉见了这熊都得腿软。一言为定。有种，来人，点香。盯着他，这熊是我特意训过的，见血就疯。他若敢耍花样，就让这头熊撕了他。少主英明，只是万一他真敢战斗一炷香，随后还有2场，我倒要看看一个没有灵力的和尚，哼，能有多大能耐。你我皆是困于牢笼之物，何必互相撕咬？饿了吧？
怎么可能？第一场算你赢。小和尚，第二场比力气。怎么比？此刀重1000斤，寻常人不要说拿，连推都推不动。我巴图在元廷军中还没有遇到过借我3刀的人。看你细皮嫩肉的样子，也不为难你，只要把此刀举起，哪怕只要举到胸口，这场就算你赢。巴图将军能单手劈断巨石，这和尚怕是连刀鞘都拎不动。不用你这兵器，我这兵器重达13500斤，别说用手拿起来，就算是握在手里，我就算你赢。你说啥？小和尚，疯了吗？一个绣花针重13500斤，这和尚莫不是想书想疯了？拿根破针来吓人？你一试便知。好，今天就让你好好见识见识什么叫力能刚鼎。哎呀，我的手，我的手，我的手要断了。送他去治疗吧。哎呀，再过一会儿，这只手恐怕真的要断了。这和尚果然留了后手，这难道是传说中的神器？这第二场算是我赢了吧？算你赢，你别得意，这才第二场。来人，取弓箭！哲比，让这小和尚见识见识什么叫神箭。好！小和尚，看见没？我元廷神射手能百发百中，射落飞雕。小和尚，该你了。拿这破玩意儿当剑，哼，又短又重，连箭头都没有。你莫不是要给天上的大雕挠痒痒吗？是不是挠痒痒？一试便知。这小和尚一看就不会用剑，歪到他姥姥家去了。小和尚，这局你输定了。是吗？啊，这怎么可能？嘿，你有张良计，我有过墙梯。少主，少主快看！啊，看来这痒痒他受不住。小和尚，你使诈！你使诈！这分明是妖术，不作数！方才少主吹哨唤雕，这算不算使诈？来而不往非礼也。按规矩，这局应该算我赢。规矩，在我元廷的地盘，我的规矩才是规矩。有种你再跟我比一局，不然锁魂玉，你想都别想。少主，这小和尚法宝太多，硬拼怕是讨不到好。第3局比骑术，我们元廷人生在马背上，长在草原里，骑术是刻在我们骨子里的本事。好，哼，你要是能在骑术上打败我，我拓跋英才是真的服你。说话算话，一言九鼎，500年了，你们中原也就那位被称作冠军侯的男人，在骑术上压我们一筹。你，
恐怕连马蹬都踩不稳。小和尚，老马虽然瘦，但很温顺，很适合你这种不会骑马的。但是摔下来可别哭鼻子呀！他受伤了，你们谁干的？废什么话！不敢骑就认输。来人，马鞭！上主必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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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一条瘸了腿的老马而已，能赢才怪了。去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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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哪是在比赛啊，分明在遛马。少主都骑了一圈了，他才刚过起点。这和尚有意思。向前走，唱！冠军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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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诸军，随我破阵！唱！这老马怎么就拐了呀？你不许用那些古怪法宝，凭真本事打。可以。冠军侯！你输了。少主，按道理是了神大师胜了。你到底是谁？一个扫地僧罢了。现在可以把锁魂玉给我了吗？这边。你就不想知道是谁把锁魂玉送到我元廷手上的吗？是你们南朝的李忠贤，他不仅与国师私通，还把公主的魂魄当成筹码，换元廷的庇佑。这里是他与国师的密信，密密麻麻，都是通敌叛国的证据。你为何要帮我？你身为少主，这不是背叛国师吗？国师他不是元廷人。你说什么？攻打南朝，俘虏百姓，都是他的命令。于他而言，我们元廷勇士是他实现野心的棋子。
了尘，我欠你一条命。我元廷勇士只服强者，你是第一个让我认输的南朝人。你了尘一日在南朝，我拓跋英一日不会挥师南下。小和尚，我好像能摸到你了。秀秀，秀秀，紫霞泪只能帮他挣脱寓所，却补不了魂体。他现在只剩不到3日的阳寿。怎么会这样？要续命，要么找到强大生命力的千年灵物，要么就以万人生魂为引，强行续命。万人生魂，不行，千万不行！小和尚，别听他的，能在死前再看看你，能死在你怀里，我就已经很知足了。别说傻话。哎呀！了尘，忘了我。哎呀！不，我不放手！我不放手！我不放手！这次我一定不会重蹈覆辙，哪怕付出再大的代价，我一定要救你。妖僧，竟敢说出这种话！为了一个公主，要拿全城百姓的命去换！若不是你阻拦和亲，公主怎会落得如此下场？诸位想想，元廷虎视眈眈，国师修为通天。如今公主魂魄将散，这妖僧还想屠戮百姓，触怒元廷。到时候元军铁骑踏来，谁能担责？李大人说的对，百姓的命也是命啊！若不是你入魔结亲，何至于此？住口！我等武将宁站着死，不跪着生。公主是我南朝血脉，岂能眼睁睁看着她魂飞魄散？当年冠军侯能护我河山，今日我等为何不能护公主周全？护公主，护南朝！护公主，护南朝！护公主，护南朝！拓跋英已经立誓，只要我一日在南朝，他便一日不挥师南下。元廷之忧，暂可还浅。你，拓跋少主怎会立此誓言？你敢伪造私印！哼！此乃元廷少主私印，绝非造假。这难道是拓跋少主的私印？他真的答应不再南下了？若真是如此，边境可暂安，百姓不用再受战火之苦了。假的，这一定是假的。我南朝向元廷俯首称臣500多年，割地和亲从未断过，怎么可能因为你一个小和尚就此罢休？那拓跋英是什么人呢？是一个嗜血如命的豺狼，
他的话怎么能信呢？陛下，这妖僧定是用了妖术迷惑了拓跋英，或是伪造了私印，想挑拨君臣之间的关系，万万不可信呐！小和尚，拓跋英为何突然立此誓言？这其中是否有何隐情？500年前至今，南朝割地和亲，俯首称臣，并非是袁廷的本意。你说什么？拓跋英说过，他们的国师并非是袁廷人，他们攻打南朝，逼迫和亲，全都是因为他，是他的野心在作祟。他要的是整个中原的生魂与气运。他们之所以能在南朝畅通无阻，甚至知道咱们国家的布局和皇室的动向，全都是因为他们在南朝早就有了走狗。你血口喷人！我说的是走狗，也没提到李大人名字。您为何如此激动啊？难不成这个走狗就是你？本官只是一时气愤，你休要乱扣屎盆子。这里面有你这么多年和袁廷的往来密信，里面写满了你如何出卖南朝，骗取公主魂魄，来换取价值连城的公器。好得很啊，李大人！原来是他，500年的屈辱，竟是有内奸作祟。难怪袁军能精准避开我军防线。李忠贤，你便是国师安插在南朝的走狗，也是你一步一步将南朝推向深渊。陛下，老臣冤枉，老臣为南朝操心30余载。从青丝到白发，担起节律，割地是为了保百姓，和亲是为了求安宁。这怎么可能是袁廷的走狗？陛下，这妖僧污蔑老臣，他是想挑拨咱们君臣之间的关系，万万不可信呐！陛下，李大人是3朝元老，怎么会做出通敌叛国之事？是啊，这样对他有什么好处吗？拓跋英不久就会派使臣前来南朝，一则是为了他的誓言做担保，二则便是揭发与国师的勾当。届时人证物证俱在，狡辩是没有用的。好一个人证物证俱在！好，既然你们都逼我，那我说了便是。我告诉你们，国师现在正在汴城的地下祭坛，他在用全城100万人的生魂炼制不老丹，丹成之事便是你们所有人的祭奠！哈哈哈哈哈哈！什么？百万人命，炼制不死丹，这妖道竟敢如此！难怪近几日汴梁城总有人莫名失踪。来人，给我把这个逆贼拿下！你们谁也跑不了的，国师不会放过你们的！陛下，现在应当找到祭坛，阻止国师炼丹。3日之内必须毁了祭坛。袁廷国师3日丹成，可我南朝上下竟无一人是他对手，这可如何是好？连了尘大师都灵力尽散，魔气被封，难道真要看着汴城100万百姓
元景大师，少林乃佛门重地，高僧辈出，如今国难当头，还望大师出手，带少林高僧共抗国事。陛下，世间万物自有定数，变成百姓遭此劫数，或许是天意使然，非人力可改。放屁！你这秃驴说的是人话吗？100万性命，竟在你口中竟成了定数！虚伪！平日满口慈悲，临了却见死不救。少林受南朝香火100年，如今却要袖手旁观。阿弥陀佛，少林寺即可封山，必祀100年，为南朝保留一抹香火，亦是一种功德。功德，功德！你所谓的佛，便是高高在上，受众生瞻仰供奉，却视众生如蝼蚁，见死不救的佛，也配称功德？了尘，你入魔一身，不懂佛法真意。我不懂，我只懂500年前安阳公主死在我面前时，佛没有救她。如今100万百姓惨遭屠戮，你这高僧也要转身就走，这佛我不信也罢。方丈，万万不可！少林弟子识南朝水土，应与百姓共进退。弟子愿率武僧助战，哪怕战死沙场。慧能，逆徒，执迷不悟，传我号令，少林寺即可封山，违者门规处置。方丈，你错了呀！你回去吧，奇谈凶险，国师修为深不可测，你不必。不必什么？反正我只剩几日可活了，与其在皇宫里等消散，不如跟你在一起，哪怕只有1天、1时、1刻。了尘，不管怎么样，我都陪着你。一起去。我翻阅了藏经阁的残页，找到了法子。那妖道修的是吞噬生魂的邪术，寻常的佛性和魔力根本克制不了。那我该怎么办？需要你解封魔气，但不入魔。你尝试把500年的佛性和魔力结合起来，达到一种前所未有的境界。佛魔同体，这你能成吗？从古至今，没有人能成功过。佛魔本是对立，若是强行融合，轻则爆体而亡，重则魂飞魄散，连轮回的机会都没有。视死无生也好过坐以待毙，是生是死，我总得试一试。小和尚，不管成不成，我都陪着你。我去祭坛探探虚实，你们小心。我还以为你们会在皇宫里面一直等着这变成炼狱呢。小和尚，我在。灵力尽失，
魔气被封，就凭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有什么资格来阻止我？就凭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有什么资格来阻止我啊？就你这样的废物，现在连给我提鞋你都不配！放了那些百姓，放了他们！都是我练不死功的药引，放了他们，谁来助我长生？不过看在你这么痴情的份上，倒是可以给你一个机会。这丹药我炼了3枚，1枚我自用，这枚倒是可以给他服下。服下它，不光能活，还可以与天地同寿。你护了他500年，不就是为了让他活吗？如今机会就在眼前了。不用管这些蝼蚁的死活，到时候我炼好了丹，你们做你们的神仙眷侣，互不干扰，可好啊？我不要，这丹是用百姓的命换的。那你就等着魂飞魄散吧。怎么，很难抉择？的确也是，一个是挚爱，一个是天下苍生，换谁都难。小和尚，不要，不要！对不起，我只要他活。秀秀，小和尚，我活着是想陪你看山河，可若要用100万人命换，这样活着我不喜欢。伏魔本无间，众生皆可度。我要这天下的百姓都想活着。双生禅，佛魔同体，果然成了。小和尚，还有1日，他将命丧黄泉。明日我将带30万大军攻打此城，到时候我就等着你来求我。秀秀，小和尚，我好像撑不住了，在我死之前，再和我说遍4皈依，可好？我只要3皈依：皈依秀姑娘，皈依秀秀，皈依你。佛不渡你，我渡。这次终于没有错过。
你是谁？怎么和我这么像？我叫七秀，是500年前的你。500年前，你是安阳公主。秀秀，原来这500年你一直都在我身边。500年来，我一直寄宿在这舍利子中。你可知这舍利子真正的用途？难道不是盼我成佛，祝我延寿吗？500年前，他救你，不是慈悲，是算计。此子执念深重，500年修行必能成佛机。那公主魂魄有灵，500年后定会转世，引她入魔，佛魔一体，正是我夺舍的最佳容器。方丈，求求你救救七秀！此舍利可助你延寿，待500年后成佛，便能改写宿命。他算准你会救我坚持修行，算准秀秀你会转世，触发我执念，更算准你会为秀秀入魔。佛魔融合的你，是他永恒佛尊的躯壳。这舍利子根本就是他炼制的夺舍容器。老和尚就是元庭国师，他从头到尾都是为了夺舍了禅。小和尚可考虑清楚了？只要束手就擒，臣服于我，我就赐你一粒长生丹。不必了。你不是要让他活吗？怎么这么快就放弃了？已经不需要了。你怎么活了？我用了得道高僧给的舍利子，救回了秀秀的命。你们怎么敢？多说无益。明年的今日，就是你的忌日。护公主献圣僧，护公主献圣僧。辽陈大师，朕与汴城百姓与你共进退。死守汴城，护我河山。死守汴城，护我河山。小和尚，无论结局怎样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算计也好，宿命也罢，我护的不是佛，不是魔，而是他，是他们，是这人间的烟火。攻破汴城，屠城，杀！是少林寺的高僧，他们来助阵来了。元景大师肯定是回心转意了。少林高僧佛法精妙，有他们相助，胜算更大了几分。国师大人，此子佛魔同体，已入魔道，恐生祸患，还请大人收了这魔头，护我少林百年安稳，护南朝一时太平。什么？元景，你疯了！了生大师为了我汴城百姓舍命相搏，你却污蔑他是大魔头。少林的脸都被你丢光了，封山苟活还不够，竟然要助纣为虐！国师大人明鉴，此魔不除，祸患无穷。身为少林的方丈，终究还是搞不懂佛为何物。元景，起来吧。
你护少林的心意，老衲知道了。真的是你？他就是500年前的老和尚。祖师，大业可成，大业可成啊！老臣500年了，你终于活成老衲想要的样子，佛魔同体，完美的容器，是该收网的时候了。完美的容器，是该收网的时候了。500年了，救我，赐舍利子，劝我修行成佛。原来我早就是你棋盘中的一颗棋子。哼，你算准我执念深重，算准我会为秀秀入魔，算准佛魔能在我体内融合。这盘棋，你下得真妙啊！500年前，我救你于雪地，赐你长生的机会，本想让你修成无垢金身，成为我无上佛尊的基石。可你居然为了一个女人，差点堕入魔道，险些坏了我的大事。要不是她转世9局，你早已成佛。这个时候就可以完美的夺舍你，成就无上佛尊，届时3界敬仰，岂不是美事啊？美事？用100万人命炼药，以舍弃他人续命，视众生为棋子，这就是你所谓的佛尊？你不懂，这就是无上佛尊。你修的是永恒的佛尊，我修的而是一世的真心。若佛容不下这爱恨嗔痴，非要以舍弃真心为代价，那这佛我弃了。小和尚，你去哪儿，我去哪儿。圣僧说的对，我们信圣僧。圣僧说的对，我们信圣僧。冥顽不灵。既然你不愿意乖乖做我的容器，那我就亲手打碎你，然后再重新塑造一个。那我就亲手打碎你，然后再重新塑造一个。顾舍僧，顾公主。破我棋局，就凭你们2个乳臭未干的小辈！小和尚，500年前安阳公主护百姓而死，500年后，我护你而战。我们从来不是你棋盘上的子，而是破你棋局的人。找死！欺负女娃娃算什么本事？老秃驴，上次让你跑了，这次可没那么好运。你以众生为棋，当我为洗罪。先灭了你，成就我的永恒佛尊，再灭了你们几个杂碎。
争取时间。不，我的永恒佛尊！500年算计，终究是你输了。在忘川渊底，好好反省吧。结束了。500年的执念，500年的棋局，终究抵不过一句真心。袁景，你可知罪？我是一心为了少林百年安稳。安稳？你助纣为虐，与妖僧勾结，用少林威名掩盖血案，这就是你说的安稳？1000年前，达摩祖师一苇渡江，传下的是度众生之法，不是为虎作伥之术。慧能师叔说的对，我们少林寺绝不可能成为阴谋的棋子。是啊，没错，对，说的是。你口口声声护少林，却让千年古刹蒙羞。袁景，今日我废你武功，不是为了惩罚，而是还少林一片清白。是我错了，是我被权力迷了心窍。去佛前忏悔吧。圣僧济世，公主为民；圣僧济世，公主为民。少林最高礼遇，迎请真正的佛法传人。圣僧、公主，朕今日以百姓身份来贺，你们打破的不是宿命，是人心的枷锁。陛下谬赞了，我们只是做了该做的事。圣僧救我等性命，公主护我等周全，这算是变成人民的心意呀。民之所向，便是佛法所在。奉天承运皇帝诏曰：佛子了尘与安阳公主转世舞秀秀，心系苍生，破魔卫道，特赐婚为佛心侠侣，永镇山河。小和尚，你不是说佛不沾红尘吗？因为你就是我的红尘。来，喝了这杯合卺酒。圣僧，公主。从今往后，少林寺唯圣僧马首是瞻。这把剑，待朕护佑百姓。我不要这剑，我只要天下太平，山野颂歌。500年的恩怨就此了结。秀姑娘，往后余生请多指教。